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白的工业冒险。今天呢，要来教大家做磁化器。OK， 好，磁化器是一种其实我也不知道大概怎么用。因为磁化器好像是没有说是多么重要的，好像纯粹是好玩而已吧。对，然后我们来制作它的道具，它的道具好像很简单呐、真的很简单。OK， 好，我们先用金链铁来做栅栏，对，铁护栏。OK， 然后机器方块，对，就是这个，然后红石，这样就 OK 咯，很简单，对不对？很少，真的很少，很简单。然后排列方式就像这样，OK， 这样就做出来了，磁化器。好了，短短的几秒时间，磁化器就被我们做出来了。OK， 好。磁化器的使用方法，据说了，我们放在这里好了，这里空间蛮大的。然后，它需不需要电了？不知道。然后在旁边放个铁护栏。然后我需要穿上铁装。这个都不算铁装吗？奇怪，莫名其妙。OK， 好吧。好，对，我们还需要发电机。对，好，我们去做一个发电机出来吧。用煤矿应该就 OK 了吧？不用，我们做地热，因为地热看起来好像比较棒。OK， 好，地热的话，我们需要找一下材料。我们需要一个发电机，对，然后，对了，有那个观众说我的背包还有一个电子电路，在哪？没有啊，还是我已经给他放回去了？应该是我自己先给他放回去了吧？没有注意到。OK， 好，我们先做电池，金链铁，不热锡呀。OK， 好，电池。然后我们需要鹅卵石来做炉子，然后把它们合在一起，电池跟一个机器方块。OK， 然后我们应该还有元件罐吧？我应该没有全部给它用下去吧？全用了，好吧。好，排菱形。然后需要玻璃，电锯啊！我的宝贝主要武器绝对不能丢，呵呵。好，玻璃、发电机、金链铁，然后再加上两个空罐。OK， 出来了，热能发电机。好，材料应该都有了，我们就去启动它吧。铁装，我要去上哪找铁装啊？哦，好吧，自己做。会在哪？哦，有了，铁锭。好，现在做一顶帽子。我还是先把其他的东西。又元件，这种东西怎么还在我的背包？我先把一些不必要的道具都先放进去。好，铁帽，然后来做铁衣，然后铁丝袜，铁护腿，然后高跟鞋。OK， 穿上我们的铁质装备。应该不至于会扣血吧？晚上我们去睡觉啊，不用睡了啦。戳，你看白天了。啊，下雨，不会吧？不要，我是神，游戏就叫做当个创世神嘛，对不对？好吧，他说放在铁制栏旁边，然后给他电力。就会，
哎，没了，没了，没有任何吸电效果啊！骗我！他说要放在铁护栏旁边，他所谓的铁护栏是指什么呢？稍等。铁护栏是指哪一种铁护栏啊？如果不是那个铁护栏的话，那会是哪一种铁护栏？好吧，那我就来做一个铁护栏，铁栏杆，然后我们用电线来测试它到底能不能。我需要扳手。扳手，扳手啊！如果他做坏了怎么办？对嘛？那就先再做一个，因为我觉得十之八九应该会坏掉吧。嘿，跳跃前进，跳跃前进，前进跳跃，跳跃前进。哇，没有哎，好吧，有。没关系啊，我们用煤矿就好了。先确定它能不能接电线。哦，可以啊，可以接电线啊，那表示它是需要电力的。好，好吧，我想的太美了。然后我们去，其实再把它做成地热发电机也没什么关系，好吧？好，反正已经有发电机了嘛，对不对？走，我们再去把它做出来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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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我需要更强劲的电力。好吃。然后发电机，元晶罐以及金炼铁。OK， 好。排列方式。玻璃，我东西好像全都给它丢在里面了。然后如果拍摄时间不久的话，我们就来回应观众的问题吧。好，热能发电机，铁栅栏，然后电线跟岩浆罐都有了，都有了。我觉得岩浆罐可能会不够哎。哦，岩浆罐在楼下。磁化器的使用方法，它这个道具呢，这个道具特别啦，只能说特别。铁窗确定。好，然后把你接上。OK， 亮许多。好，这样应该有给它电力了吧？没有啊，没有吸引啊，骗我，没有被吸引啊，完全没有任何的吸引力啊。放在铁护栏旁，折穿铁桩的人会被吸引。哦，哪有，骗我，完全。没任何用处啊。这使用方法啊，好怪哦。这东西其实没什么用，单纯做出来，然后不知道，真的我不知道。被吸引的意思是没有。这东西好特别哦，完全不吃电吗？戳戳，好怪哦，好像使用方法错误的样子，好吧，我改天再看清楚它的使用方法再来。OK， 然后呢，我们第二个要来教特斯拉线圈，没有错，特斯拉线圈。
熟悉工业的应该都知道什么叫做特斯拉线圈。我为什么讲这么恐怖呢 ？OK， 特斯拉线圈是一个非常可怕的道具，它会让你在一分钟之内瞬间死亡。有没有听清楚我在讲什么？好，特斯拉线圈怎么做呢？非常简单哦，我们就只需要一个道具。没有啦，没有一个道具啊，一个道具还得了？工业不用拍了。好。放这样，然后我们先做一个终极变电器，就是你中阶转换器，然后红石跟一个糟糕了，我的电线好像不够了的感觉。好吧，电线真的不够了，好，拜托你了，右边 ，Thank you。好，忘记了。你好，就拿去烧。OK， 我们来做多一点的电线。放反了 ！Oh my god！ 今天怎么回事？今天还早啊，早上8点多而已，明明。睡得很有精神，怎么讲？傻傻的，好吧，允许我天生本就那么傻。傻傻的有错吗？OK， 好，红石，然后等等。哦，对，没错，电子电路排列方式应该足够材料吧 ？OK， 够，铁定。感觉上放错了，哦，是金链铁啊，没错。OK， 好，立场产生装置，好可怕。OK， 这个道具要怎么用呢？非常简单，放在有机关的东西旁边，然后要设陷阱的时候就是这样子。嘿，鸡妹，你怎么变黑了？好，OK， 然后我们去做陷阱波，来害死自己吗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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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这黑哦，原来是木头啊。OK， 有了这些木头，可以来做原木，然后压力板。Yes， 特斯拉项圈的使用方法是需要用到压力板的喽。没错。嘿。OK， 好，尽速赶回现场，跳。应该哦，还好没有在吃电了。使用方法，这很容易拿来做陷阱。对，这是埋在地板上，然后上面就隔一个地板什么的，像这样子。然后呢，上面就放一个压力板，然后你踩上去就GG了，因为这攻击还蛮高的。好痛哦！有没有看到？让我们再一次。它好像使用一次电力都还蛮，就是要一次补充的电力还蛮高的。对，好，我们就等它哦，亮起来，让这个世界亮起来。一定要小心它的攻击力啊，很可怕的。OK， 它已经充饱电了，然后这就是陷阱，然后门就在这边，然后设计就像这样，就因为有些人就习惯就在门的前面放压力板，就是方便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有些人白目就这样做陷阱，然后这样踩。好像避开了，踩怪，好痛哦！好像扣了半颗心吧，超痛的。好像越高电压的话，它力道越强。我为什么做这可怕的东西出来呢？好恐怖哦！换装。OK， 这就是特斯拉项圈的制作方法。对。
哦，对，还有做电线，对对对，我家里面做电线，那种比较高级，可是那就是它负荷量，它负荷量最大的电线，对，也就是我们所谓的玻璃管线是吧？对，玻璃管线怎么做呢？你们需要钻石，需要钻石，非常非常的讨厌。对，钻石一个，然后，我又按到了，可恶。然后玻璃应该都哦对，在我身上。你需要的材料比较简单，唯一比较讨厌的就是需要钻石了，因为钻石如果在一般努力的冒险的时候，真的非常难找。对，好，玻璃管线的排列方式就像这样，然后左右放红石，可以一次做出四个。然后如果你右边啊，右边是换那个洗，那个洗，请问你在哪里啊？那个洗，好吧，洗掉。OK， 好，我们再排列一次。如果你是用席定的话，可以做出六个。这个，拿错了。好吧，好像也不是六个。金链铁，也好像不是。好像唯一的制作方法就是这样子而已吧，就是放红石，就是这样。好吧，真的好像只有红石这道具。也许是铁，我觉得应该是铁。这是什么？席定。我常做的也是这种，就是左右放红石，然后可以做出四个，这就是所谓的玻璃管线，比电线还好用，因为它耐久度最高，而且很漂亮，有没有？像这样子，多美啊！完全没有那种黑麻麻的 feel， 对，好，这就是玻璃管线，非常耐用哦。就是照理说，它可以用在电线上，对，没错，可以用在电线上，对，没错，对，没错，对，没错。OK， 好，今天呢就到这里喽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，我怎么觉得这次好像拍的有点快？来回答问题好了。OK， 好，切换场景。应该都看得清楚了齁，换了一个编辑软体之后，不知道会不会有影响什么的。OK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网友们的回应哦。黄金不是能做电线？对啊，可以做电线，因为你是用感人包哦。对，也算是一件安装包，很多版本。然后小白大大，真的假的？我刚刚真的没有发现哎，为什么会被以为垃圾评论呢？看一下。用复制地图，然后这应该用想象都想要打你出兵速度我认为还 OK。七月九，对啊，就是今天七月九号上午9:08，可是听说他下午3点才会开放，对。然后请问可以给你的宅点吗？谢谢哦。宅点在第前几集我有 po， 但是用后面的我就没有 po。 OK。大大，你用的录影软体是哪一个？我用的录影软体是比较清楚游戏的那种，好像叫 Frapps 吧 ，FRAPS， 对它，我不知道怎么念，只是觉得这样好像面子。好，我是0931啊，什么东西？赞哦，谢谢无心收人，这是在小白的冒险，对 ，OK， 好，下一个。哦，这一集第20集好像比较多评论，其他对着女朋友，对，没错，这是我回应的哦。加油，突破1000人数，我也很想。可以，白大可以拍 MOD 安装教学吗？安装教学的话嘛，其实在那个巴哈姆特的网站上面有很多那种一键安装包，你只要在那个搜寻上面打懒人包啊，或者是 1.2.3 1.2.5 的某某包都可以，对，某某包都是有那种载点，就是一按之后会马上瞬间帮你安装好就 OK 咯。然后我确实比较尴尬一点，就是这个地方把整个山放满了，但怎么可能？我有试过，就是你们应该知道神奇木斧，就是敲一下，然后再敲一下，输入指令，然后再爆。有一次呢，我就是因为在多人，然后好像不在单人啊，对错，没错，我就敲一下，结果指令输入成那个TNT 炸弹，就一整排整个画面有全部一整个地板全部都是和那个炸弹，结果我就想。
来帮我看看好了。我就真的给它启动，结果整个电脑宕机，跑不动，有声音，可是整个宕掉，而且甚至连关都不能关，整个电脑大那个。好吧，哦，核能发电，请观看喽，已经有了，欢迎白白大入哦，也有在玩事 ，OK， 改天可以去参观。嗯，嗯，有同学在用，好像最近都 Minecraft 比较少人在玩，总觉得好像人就是哦。灌溉就是人慢慢下降，比较少在玩，然后灌溉哦，对，没错，哦，原来是降雨几率啊，嗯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使用方法介绍，哎，为什么会被移除呢？嗯，谢谢你的支持，用 NEA 没关系，单纯只是教学啊，对，右边好方便，对，真的很方便，你的时空好好会吗？我觉得自己做得很烂哎，钻石可以赚电动矿机，电动矿机它比较吃电，而且道具比较容易坏，对。有用过，但是我不知道现在改版本之后有没有变好一点。我现在还是习惯用那个就是普通的电钻，对。嗯，我自己修成叶子上是天梯，不是恩尼埃哦。转换机哦，这我订正了，这我订正了。对，您的伺服器吗？我们伺服器乱装，我们伺服器有什么就一直装，一直装。但是还是得经过测试跟一大堆有的没的更改程序，对。哦。哦，没关系，我已经去过了。对，那天去他们的伺服器，结果他们那边好像没有人。对，没错。有没有看到我的滑鼠啊？我不知道啊。我现在一直这样往上念，不知道有没有看到我的滑鼠。好，我们来看第19集。哦，好，可以给我女仆模组吗？在女仆模组好像在巴哈也有，量子装备跳很高。嗯，没错，真的。小白大大从一等到100、1000等，会不会多打一颗零呢？好。我们来看看雷射枪教训，对，一定要小心雷射枪哦。用骨头，对，骨我有用过，就是用那个骨头去养狗狗，结果呢那狗都很笨，你往下就是往下挖矿冒险的时候，你看到岩浆，狗直接冲进岩浆里面，然后死了，就很哦，你知道狗都超笨的，然后你在挖矿的时候每次都给你挡在前面，然后就拿那镐子一直狂打狗，然后一直叫的时候，叫之后还是往那个矿那边跑，就一直挤在里面嘛，就不出来，我又挖不到矿，就是狂打狗狗，就这样死掉，就是真的很觉得很狗那超笨的。背景音乐很大声，对，有时候我的设定都怪怪的。嗯，这个再看看吧。恒成表，恒成表，对啊，我觉得好像就加一些比较大的啦。嗯，然后简单的时候没有加，像是那个今天做刚刚做的那个，对不对？我试试看100颗核弹哦，这电脑恐怕非常好，像是那种高级电脑才撑得住那种威力。18集看过了吗？哦，穿量子装跑步好像蟑螂。我愣住了，你听得住蟑螂的脚步声哦？我耳朵也没那么厉害，可以听得出了蟑螂的脚步声，因为蟑螂是在地上爬，可是那个声音应该很小，除非它是趴在那种类似像是厚纸板那种咔的声音，比较容易听得出来。对，没错，我是从右边拿出来的，右边拿来的。NEI 在那个网络上可以找它 NEI 哦。对，有人用压力板吧？对，我动了禁忌，交火箭。火箭的话嘛，火箭比较麻烦，不是说火箭麻烦，因为那是要另外装 mod， 火箭是一种 mod， 对。它是额外的 mod， 你每天都在这，谢谢。为什么被就是好像被检举为垃圾？这个好怪啊 ！RP2 哦，谢谢你告诉我。半夜出，其实是拍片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拍完之后，你们就上传嘛，对不对？就拖了一点时间，因为制作，因为影片编辑完成之后，你要储存，要经过差不多1小时或半分钟的时间。然后你，不是半分钟，是半小时。好了之后，你又要上传，上传又是一个时间，所以差不多如果是7点拍，差不多到九十那个时间，90点才会上传成功，就是可以播放。对，对，可以。我的模组是可以用在多人连线的，我的版本很多，对，但是版本的话，全部都是从乱七八糟的网站，不是 A 片网站，我没那么变态，我是从巴哈或者是Minecraft 的专属网站去下载的。这句话小乐网我不太懂 ，A B C， 阿石是用 B， 有没有载点呢？原本的还要吧？要啊，有啊，有现在怪物电叉公司。这，对，我有个癖，就是那个怪癖，就是每次都会把那个
史莱姆说成是水母，真的是够傻眼。魔女仆，女仆应该在，女仆应该在那个巴哈姆特的网站应该就对，就有了。嗯，然后我们来继续看，第十七集吗？哦，刚看过了，第十六，好，哎，有好像有，哎，奇怪，这好像是之前秋虫子马，虫子马的话，其实我都习惯去水波乱住，就房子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再自己就是直接重整一下那个地形，对，搞成自己喜欢的，然后再盖房子冒险，对，就这样子。嗯，这个答案很好玩，对，我知道为什么都在删除或者是什么的。试出你这个档案吧，我这个档案也都是一键安装包啊，对，跟大家一样，但是版本不一样。其实工业的教学都差不多是一同样子，对。我要多人工业，前进后退。其实雷射枪攻击力没有说很高，真的，就是射那个怪物的话会燃烧，但是攻击没有说好到哪里去啊。好，第十六集，好，但第十五集，第十集那么可怜，只有几个回应而已。这以前的，我打算看，不要看过去，不要看过去。哦，我摸头了，抚摸额头。啊，越上车越少啊！好吧，我们直接挑那个比较多的，例如第一集。啊，好，第一集。1.2.5，如果我找得到的话会 po 到，因为目前的话，好像还没找到、欸。对，我不常关门，这里我不常关门。那个是很坏习惯，好像一直没有改。OK， 好吧。如果要女仆的话嘛，女仆、哦、看看能不能找到。当个创世神。OK， 巴哈姆特。好，来到了巴哈姆特的网站。OK， 这边都有大家的厉害作品。好棒、哦！改天来抓个那种逃脱的游戏来玩好了。喷射机，真的假的？我超喜欢玩单机模组的，就是那种单人的，因为它比较特别，或者是多人的也 OK， 但是多人的比较少。女仆，看看有没有 1.2.5。有的，这边，只要下，这好像是连线的，对，所以这个部分得请大家自己再找一下咯，对，就是在巴哈姆特这边有啊。这边有 1.2.5 版女仆更新，这些都有很多，对，这边才可以搜寻得到，对。 OK， 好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咯，谢谢你们对我的支持，还有这些 fans， 总觉得好棒哦，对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咯。 OK， 拜拜咯。